要在眼睛节律的桥段。那我先走了。我走了，你早点休息。那些事儿，我以后慢慢跟你解释。别走了，留下来吧。那个李俊伟说不定还会再来，我只有跟屁虫在，多少能安心一点。好，反正我也赶不上末班车了。可以给我双拖鞋吗？前男友的吗？嗯，不懂了吧？这个叫做单身女青年独居利器，防狼防变态。为什么不早告诉我？告诉你什么？告诉我你是谁？而且我误会你了，你都没有说。我早就告诉你了，我叫江夏，只是你忘了而已。你就跟我说你叫江夏，我怎么可能记得？我们十年都没见了，单单凭一个名字就能记得起来？而且当年我们就见过两次，萍水相逢，对我要求这么高，我记性又不好，我是鱼好吗？但是我都记得。整整十年，你的模样，你的名字，我都记着。整整十年，对我念念不忘。难道他暗恋我？该不会是初恋吧？不是你想的那个样子。不是，那你为什么要来找我？而且十年来。你还要保护我？不想欠你人情吧？那就好。我可不喜欢弟弟，尤其是你这种小屁孩类型。睡沙发，就这里。晚安。别怕，我会守护你的。原来你会说话啊！你个小屁孩，我怎么会守护姐姐的大话？只有我存在的世界，漂浮在寂寞的边缘，你是否听得见我停不下的想念？And why do you say？多喧嚣传在耳边，能不能接过你
的肩，你的手，近一点，让幸福包围。Just take me to the end. Just take me to the end. 我的心奔向你毫无防备。Just take me to the end. Just take me to the end. 跨越地平线，来到你身边，在你转身。喜欢吃妈妈做的玉米。拖油瓶，为什么不和姐夫一起被撞死？笨手笨脚，真是个麻烦。我受伤了。五年血，擦一下就行了，有什么大惊小怪？原来被人关心是这种感觉。